我是延伸，我们今天来到新店山脚下的雅马哈鹤山重机啦。这不是蔡先生吗？对，我们今天我要跟那个鹤山重机蔡先生啊，借一下他的车，一台全原厂的 Xmax， 来看看借一下子，看看那 Xmax 是不是真的有大家传闻中的一些优点啊跟缺点 ，OK 吗 ？OK， 没问题啊。好了，期待你的影片。好，那我快去快回啦，我会好好爱护它的。OK， 那我们出发哦。小心骑。好。好。